走过人生每一段路途，发现自己越来越糊涂，太多苦楚无处可倾诉，一颗心渐渐变得麻木。面对现实我学会屈服，只能向前没有了退路，历经坎坷走得很孤独，谁能告诉我什么是幸福。风雨人生慢慢领悟，我们都在忙忙碌碌，流血的伤口自己捂住，过得好不好没人会在乎。风雨人生慢慢领悟，不去奢求谁来呵护。